美丽的回圈。Hello， 大家好，我是中泽，今天我们要来继续实况的游戏是三色会亮，珍贵的课间。从小学开始，直到刚刚过去的暑假前，我和他一直都待在同一个班里。而碰巧的，我们同时在去年认识了这个戴着眼镜、面相老实的唠叨鬼。喂，你到底有没有在听我讲话？啊，没有啊。你这人啊，所以你到底是怎么想的啊？面前的男生恶狠狠地瞪着我。不过虽然说是恶狠狠，其实也只是眉毛中间稍微皱了皱而已，反而让人觉得更好欺负了一点。偶尔想走走看自己一直想走的那条路吧。啊？然后露出这样的表情也是意料之中的，毕竟这样的大话里面可能还真有那么一点自欺欺人的成分。这也太任性了吧！虽然你的父母是他们，好吧，他们确实是把你留下来，但你偷偷的搞了这么大的事情，他们肯定会知道的吧？这比你偷偷用存款买话剧还要可怕上几百倍啊！到时候他们发起飙来，谁能保得了你？莫叔能吗？他们现在去广州啦，我毕业之前他们估计也回不来。所以只要我不捅娄子，也没人会告诉他们。就算之后被他们知道，最多也只是被调回普通班而已，不是吗？再说，只要成绩好，能给他们长脸，我读哪一个班不都一样吗？所以说，你这个人啊。话说回来，你被分到哪个班了？白眼。提示到我们聚在这里的最终目的之后，他才开始慌慌张张的在分班表上找寻着自己的名字。早点提醒我啊，这不马上要迟到了吗？九班。看那个上面的名字啊。艺术班、美术班、绘画班，无论叫什么都好，也是我第一次获得自由后以自己的意志去选择的班，也是从小到大第一个没有他在的班。插班生。七班，在哪里啊？那里。啊，终于找到了！为什么又高了一层啊？明明高一的时候只是三楼而已啊。高了一个年级，教室自然会更高一层楼啊。从小学开始，应该都是这样的吧？虽然我自己也觉得有些疲惫了，在这破教学楼里攀上一层的难度差不多相当于一般居民楼的整两层。那为什么高一啊不是从一楼开始的啊？去年一年天天爬到三楼，好累的啊。把精力放在学习上，不是那些老师天天强调的东西吗？像这样每天耗费好多体力在爬楼上，要怎样好好学习了？我看到九班了，就在前面一点的位置。总是这样无视朋友说的话，朋友会越来越少的。
也并没有总是无视朋友说的话，只是在无视你说的话而已。你这人啊！咱们班的话就在这层楼，走到最里面那个教室就是了。嗯，谢谢。没关系，反正是被朱特拜托的，一定要把你安全送达才行的。嗯。说起来，今年插到艺术班的学生还真少啊，算上你的话，好像也就只有两个人。两个人？嗯，虽然另一个之前也算是见过面而已吧，当然不像咱俩这么熟。好吧，咱俩也没那么熟。嗯。不过反正以后就同班同学了，这边有什么需要可以和我说，好歹我现在也是个班长，不要客气。其实也并不是刻意去无视洛言的话，只是从高一认识这家伙的时候开始，我就深深的体会到他那能操纵着如簧一般的长舌，在你耳边喋喋不休一整个下午的超能力。也就是说，如果真的足够珍惜自己的时间，有时候选择无视他倒不是一个非常应景的选项，倒不失是一个非常应景的选项。而有意思的是，这家伙和那个莫小菊也意外的挺合得来。不过毕竟她从小就是个充满着活力的女孩子，在沙坑里和小伙伴从白天一直滚到黑夜都不在话下，应付洛言这种自然不成问题。而且他迎合其他人嘴上的说辞肯定会相当累。在他们没事带这个机会就是要言语暴力，我好久的习惯下对付长篇大论不去理会才是上上之策。话说这也算后遗症吗？那我先进去了。那啥，在七班的教室前，我俩停住了脚步。如果你们这学期没换班主任的话，让那丫头还是少抄点你作业吧。那丫头，所以说，你这人啊。哦。真累啊！不好意思，可以借过一下吗？啊，抱歉。多谢多谢。脑中回想起刚才洛言那深叹了一口气后，扭头走进七班教室的背影。如果什么都没发生过的话，我走进的应该也是那个教室才对吧？不对，如果什么都没发生的话，我可能已经在祖国南方的某个城市郊，吹着腥臭的海风了。这个暂且不提。果然，站在走廊上发呆，除了会堵住那些穿梭来去急着赶在上课铃前走进教室的同学之外，也没什么好处。紫水晶之瞳。我走进了九班的教室啊，这是教室也太杂乱了吧。哦，应该是新书。不仅大布局上同之前所在的教室如出一辙，黑板上挂着的红旗和革命先辈流传下来的至理之言也是一模一样，吊扇、日光灯、广播音响，还有基本没什么机会打开的电视机，也处在和我印象里的同一坐标上。
也就是说这个艺术班可能和别的班级相比并没有什么不同吧。不过自己暂且还算是个生面孔，还是赶紧的找个没人的空座坐下，等班主任的正式介绍之后再考虑如何轻松的融入班级之中才好。哈，你好啊。我正当我打算不惊动任何人的时候，却被肩膀上传来的拍打所惊吓到了，惊动到了。新面孔啊，你就是今年的插班生吧？啊，嗯。仔细看了看，是个蓬松短发、身材修长高挑的男生。他的面容在我认知里大概可以称作相当帅气，但非常显然，我是不会轻易承认自己会用这种褒义词去描述第一次出现在自己眼前的男性同胞的。那个，我名字叫池耀，目前还算是班长，当然是上学期的，因为这学期还没开学呢。迟就是迟到的迟，耀嘛就是那个照耀的耀了。你好，我叫做秋成，秋是秋少女的秋。哦，对对对，秋成，虽然已经在分班表上看到了，想不到见了真面目居然是这副样子的呢。你都看到了还要刻意问我啊？还有这副样子究竟是哪副样子啊？啊，我不是说那个意思啊，相反感觉上比想象中更俊秀一点。哈哈哈，有什么好笑的啊，非得用俊秀这种半坚不戒的形容词吗？哎，迟耀，老丁刚才问你插班生安排好了没有。嗯，刚刚已经安排好了，下次这种小事让老王去解决就好了。哎，既然是老丁指名让你干的，就别推了。嗯嗯，是是，这不是已经干成了吗？知道了，我去报告一下。啊，不好意思，被打断了。没事。果然是个任劳任怨、勤勤勉勉、勤勤恳恳，他那什么字？那他们口中说的老丁应该是老师部班主任的外号吧。哦，对了，既然是插班生，我就作为班委代表全班先欢迎一下你吧。欢迎来到九班，咱们全年级唯一的艺术班。啊，嗯，虽然让我汗毛直竖，但这份热情勉强还算真挚。不过一般的班委需要对我这种普通的插班生特地做出这种程度的欢迎吗？迟耀，那边从办公室搬来的课本已经都过来了，然后怎么搞？放在讲台附近，等会儿开学典礼结束以后直接发下去，任何有缺损或者坏掉的情况直接找老王登记，让他直接到后勤办公室那边换掉。 OK。总算可以休息下了。哈哈，抱歉抱歉。那么继续，欢迎。那个，请问我要先坐在哪里比较好？哦，对对，座位的话就麻烦先坐在那边三组的最后一排，等老师来了以后再给你俩安排位置吧。我俩？啊，就是说那个位置上的同学也是插班生了。哦，谢谢。那么浪费了五六分钟，也好歹终于从这个婆婆妈妈又日理万机的班委的嘴里得到了真正想要的信息。喂，迟耀。哎，你们稍等会儿行不啊？
我这边还在招呼新同学。啊，哦。不不，我就不劳烦您照顾了，您先忙。啊啊，等等，还有话。有不知道的事会再来麻烦你的，谢谢你啊，班长。哦，好的，我就是想说这句话，那回见了。和他继续寒暄着这样可能被不停的打断的对话，是件既没有效率又没有意义的事情。于是趁他还没被接踵而至的事物彻底吸走注意力，我便甩给他一个礼节性的微笑，果断抽出身来。那个什么，关于新调来的美术老师。本来对这种热切的态度，无论是不是真心所向，我都是最难以应付的，因为我还是个胆小鬼。从和那丫头解释开始，每次当她用这种热情待我的时候，内心就会开始激烈的跳动，莫名其妙的产生惶恐和不安。我也一直搞不清楚这种心情究竟是什么意思。虽然从小时就想要改变了，但我那样的家庭里，这种努力一直都是患沙漏病，乃至到现在，每当这种无论有没有理由的热情扑面而来的时候，我都会本能的感到抗拒。所以此时此刻，我只能轻轻的沉下视线，排除杂念，让心情冷静下来，然后径直的走到那第三组的最后一排。脆弱的温柔。好，那今天的酸涩会练实况到这边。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不要忘记点个订阅及铃铛，也可以点个喜欢并分享出去。有任何新的建议，请在下方留言。感谢的收看，并祝您有美好的一天。我是龙仔，我们下回见。紫色光芒闪耀在胸膛之间，沉浸眼眸如镜面，安静映照我心中的夙愿。橙色旋风在钟声仿佛不知疲倦，将心